刚才那段内容是我自己想出来的，轻点喷。前2天也没有更新，就是懒惰影响的，不关我事。什么时候直播你们来定。我在星期日的上午至下午有时间。200订阅很兴奋，快点在下面留言吧。不知道有没有人看到我换了头像，拜拜。